搭配：一、贺岁私下很喜欢穿宽松的牛仔裤，无论是破洞还是水洗，搭配都很随性率真，借肩度很高。宽松深灰色牛仔裤，裤脚挽起，加同色系裸靴，加黑色外套，加内搭修身毛衣，加亮色包包点缀。三、修身黑色牛仔裤，加深灰色裸靴，加深色系银形大衣，加浅蓝色手提包，提亮整个造型，整个造型显得很清新洒脱。四、简单水洗白修身牛仔裤，加浅色运动鞋，加宽松夹克式羽绒服，简单一搭配且很保暖。五、绿色上衣加破洞牛仔裤，加球鞋，加绿色手提包，绿色给这身休闲的搭配带来了复古的味道，舒适简单却很时髦。六、破洞修身深灰色牛仔裤，加简单白 T， 加黑色手提包，加亮片墨镜，加运动鞋，简单清新又时尚，尽显好身材。七、宽大款浅蓝色水洗牛仔裤，加简单黑色修身 T， 加黑色肩包，加墨镜，加运动鞋，时尚复古，出行非常舒适的行头。八、修身浅色蓝牛仔裤，加牛仔衬衫，加白色运动，配搭借鉴度也很高。二、裸靴的配搭：一、黑色裸靴加同色系修身黑裤，加半透视雪纺衬衫，加细手提包，加白色衣领，一身黑色既是显瘦利器。